有一个容器内部是长、宽、高分别为12公分、5公分和24公分的长方体。将480毫升的水倒入瓶内，水面有多少公分高？我们来看看这个容器，它的内部长12公分，宽5公分，高24公分。那题目告诉我们，它将480毫升的水倒进去。那它最后要问我们的是，这个水面到底有多高？那我们知道，当我把480毫升的水倒进一个长方体的容器之内，那400毫升的水它就会变成一个480立方公分的长方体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眼前所看到的水所形成的蓝色这一块，它就是一个480立方公分的长方体。那我们可以知道，它内部的长是12，宽是5，所以我12乘以5再乘以高，就会得到一个480立方公分的长方体。那我前面这两个先算起来，60乘以水面的高度就会是480立方公分。那根据我们用验算的方式，被乘数乘以乘数会等于 g， 那我把 g 去除以被乘数，验算回来就会是乘数。所以我要算出水面高，我就把460去除以60，也就是把我的 g 去除以我的被乘数，所以我算出来水面的高就会是8公分。因此这一题水面的高度就是8公分。各位同学，这一题你算对了吗？